对不对？会少会。面对台中市这一次的五合一选战，候选人都全力的在冲刺。台中市亲民党市议员候选人邱于山就请来了亲民党主席宋楚瑜到竞选总部为邱于山站台拉台人气。宋楚瑜一到现场就受到民众热烈欢迎，而记者问到宋楚瑜对于这一次台中市市长选举的看法时，宋楚瑜虽然没有明说要支持谁，但是却强调现在的执政者令人失望，未来不管是谁当选，亲民党都会站在人民的立场好好监督政府，呼吁民众买一个橘色保险，既忧国民党也忧民进党。我们看到这样的情况之下，我们是不是能够找出台湾未来真正的一个新的道路，重新恢复我们对于民主政治的信任跟信心。而亲民党市议员候选人邱于山也跟着宋楚瑜痛批政府无力处理食安问题，演变成中央地方互踢皮球。其实台湾有许多问题已经超越蓝绿，就算台中县市合并升格之后，一般民众的生活并没有变好，贫富差距严重。邱于山跟宋楚瑜都感受到一股很强大的力量，人民希望改变。邱于山强调他当选之后一定要监督食安，广建平价社会住宅，发展北屯观光农工商产业，以照顾最基层的民众。让宋楚瑜主席走遍了各309个乡镇，邱于山在短短四个月也走遍了我们北屯各邻各里，来了解所有咱北屯乡亲的需要，对吗？充满理想的邱于山政见相当多，包括成立环保小尖兵，联合民众、警察局、卫生局以及政府单位一起来监督食安的问题，还要扩建更多的社会住宅，让民众以优惠价格享受地点好、品质好跟生活机能好的居住环境。而亲民党主席宋楚瑜也帮邱于山签名背书，并且站上宣传车，呼吁选民投票给三号的邱于山，让邱于山顺利当选台中市议员。记者林之庭、刘伟群台中报道。